好欢迎大家来到刘军教你玩彩课程。今天呢，我们继续讲解一下杀号技巧。今天这个杀号技巧呢，非常的有用，叫做杀冷号杀冷号。那这个方法呢，是我非常中意的非常喜欢的一个技巧。那么首先呢，我们判断一下什么叫冷号。第一个，冷号和热号呢是根据遗漏值如果当前打个比方遗漏了57，那么另外呢7遗漏了25期请问哪一个是冷号呢？那么很显然7是冷号，对不对？那么我们就可以把7杀掉那么选择1这个小技巧呢，就是根据号码的遗漏值。那号码的遗漏值呢，遗漏的次数越多，正常的号码呢定位档，比如说这个8，对不对？统计了2000期呢，它最高遗漏呢都能达到100多期100多期呢都是很正常的所以你见到一个号码呢100多期没有出的话100加呢没有出也是很正常，因为呢它属于冷号杀冷我们可以完全呢杀冷号，因为每一期呢2元，如果说你买了100期，那么可能多浪费了200元，对不对？这个叫做杀冷号杀冷号。那么选号的时候我们完全可以把冷号给杀掉冷号给杀掉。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准确一定要杀冷号。好，这个那么另外呢，大小单双它也会经常出现打个比方大那么它连续开了17它连续开了17。那么经过统计表明呢，在10余选5当中一个号码连续就是说大小经常性的会遗漏10到11期所以一个号码呢，比如说大遗漏了5期左右呢，我们就可以杀掉了杀掉。如果说一直开大，小遗漏了5期嘛，对不对？5期或5期以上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杀掉。当注意的时候呢，它要注意遗漏反转，因为我们统计呢，比如说大小既有一般的呢会遗漏10期左右10期左右，所以10期呢是一个很敏感的期数我们可以等到它遗漏了10期左右呢，去买这个号去选冷号选这个遗漏值选这个冷号但是呢一定要把握好节奏。那么我个人建议呢去杀冷号杀冷号，而不是去选冷号因为杀冷号我们中出的几率呢要大杀冷号杀冷号这个方法呢可以适用于所有的彩票不仅仅适用于10余选5其他的彩种呢也都适用于杀冷号。最主要的呢是我们要判断冷热定位档呢1/10。那么冷号呢就是20期或者15期以上不开呢，我们就可以视为冷号；15到20期不开，我们就视为冷号。那么可以把15期、20期的呢去杀掉。如果大小单双呢5期或5期以上呢，就可以把它杀掉统计20期之内有5期，或者说10期以上呢我们可以把它杀掉主要呢是学会冷热判断今天的这节课我们就讲解到这里下节课再见。